Hello，大家兔年好呀！杰瑞回来啦。新年的第一期呢，我来跟大家讲一讲我1月剁手的150多个，大概10多个品种的种球花卉。对，你没有听错，我就是秋季没有来得及做作业，冬季又忍不住要抱佛脚的我自己。幸好今年冬天呢，温度还比较温和，到现在1月底2月都一直保持在几乎0上甚至10度以上的温度，土也还没有冻上，所以我就赶紧晒着月亮把我的球球们给种下去了。我之后会继续跟大家报告我的种球实验进展。看到这里，你多半想问，1月种球真的来得及吗？我手痒痒下单之前也简单查了一下这个问题，所以理论上不同种类的种球大概需要2到4个月不等的处于1到5摄氏度环境下的低温春化，而我掐指一算，今年费城的最后一个霜冻危险日是在4月4号。好，是我查的，所以照理来说大部分都还是来得及的。但是呢，又比如说3月初就预计花期的番红花，大概率应该是开花比预期的花期晚了。但我们都说 better than nothing, right？ 然后呢，那天我在吭哧吭哧种球的时候，对面邻居突然冒个头出来问我说，你现在种下去不怕突然的降温破坏到球吗？好问题，会吗？能怎样避免呢？所以我又去查了查，发现真的有可能。所以查到了资料说，球根它是需要有自己一定的根系生长来帮助它们抗冻，所以最理想的情况，在离第一个霜冻日1到2个月的时间之前把它们种到土里，让它们有足够的时间去发展出足够的根系。所以秋播总是最理想的时间，而像我这么晚把它们种下去，确实是需要一点天气运气的。像去年我其实是按时秋天把我所有的球都种了下去，但是呢，冬天又大降温了好几次，我自己没有做好保温措施，全军覆没了。而我可以做的，也是我这一次在做的呢，就是第一，尽量把球都埋得深一点，想象土壤就像是球球根部的羽绒服，土厚一点呢，保温效果就更好。第二，就是铺上碎木屑 mulch，也就是再次加温它的保温层。这个周末费城的气温将会第一次跌破-10摄氏度，我真的是为我的球球们捏一把冷汗啊。除了零下低温呢，室外的球球们还有一个活蹦乱跳的大敌人，那就是松鼠。相信很多北美的园丁们跟我一样都深受其害。有什么好办法能够预防松鼠挖球呢？去年我发了一篇笔记跟大家说，我试着撒了辣椒面到所有的土壤表层，然后发现还蛮管用的。但其实最后呢，也就管用了几天。而我最近跟同事的一次聊天呢，又启发了我。所以骗过捣蛋鬼松鼠们的最好办法，其实可能是伪装翻动过的土壤表层，让他们以为这里什么都没有。这时碎木屑又成了我们1石2鸟的好朋友。回想一下前年我的球球们没有怎么受到松鼠的干扰，可能真的是碎木屑起了作用。而过去的这几周呢，真的有小松鼠来打翻我家门前的小花盆啊什么的，但是我铺了碎木屑的种满了球球的花池呢，暂时还是平安的，希望能一直这样平安的过冬。 OK， 最后跟你们分享一下我这次剁手的种球品种吧。按照花期呢，依次是 Crocus 番红花，买了2个不同的品种，然后跟番红花可能大概差不多时间的就是这个 Grape Hyacinth， 接下来还买了一个混在一起的包装是 Anemone and Muscari， 然后接下来呢就是3种郁金香，这其中的花毛茛和意大利银莲花是完全受不了低温的，所以我已经设好了提醒，在3月初会开始在室内给它们育发芽，那就请继续关注吧。总体偏紫色系，自然是不用多说啦。选品的时候呢，我又稍微注意了一下它的开花时间的前后搭配啊，希望从早春到夏天都一直有球球的花看，以及同一种花不同品种之间的高低错落等等，大概就是这样啊。对了，如果你去年就看了我年初发的那一期年度色彩花园计划的话，我只能跟你们说，我去年的红土伟业真的是全面崩塌。就种下去的几百颗球球，就是在反复的低温跟松鼠的折磨之下全军覆没啊！后来我要腾空那些花盆的时候，把那些腐烂掉啊，会被咬得稀烂的球球，我一个一个挖出来的时候啊，真的
我的心太痛了，太痛了，好吗？Oh well， 去年的美好愿景就在那里。如果想看更多的紫色花选品的话，可以去考古一下。那我们下次见。